能比较适合我现在这样一个阶段。因为现在心是比较散乱。其实这也是大家每一个，其实大家过来问的最多的问题就是这个问题，就是说你修什么法门，然后呢我比较散乱，哎，静坐啊什么，静坐好多年也这个禅定功夫也不行，对境还是起心动念啊，我觉得其实基本上都是这些，但是我觉得还是芥蒂扫不透，就是为什么很多人修行很多年。佛法的东西在这儿，佛法的东西在这儿，我执在这儿，佛学在这儿，我执始终一点相也不转，一点就是说破相这件事，就《金刚经》般若之后最重要的就是佛说一切相是虚妄的，但是对自我这点一点点不转，然后佛学始终在不断的学佛学，然后盘着腿修定。我简单举个例子，刚才有位师兄进来问我说，他吃楞严咒，怎么吃能够起最大的效果？这个楞严咒。我说你吃一下我看看你这个，他说吃了好几年了也中，我说哦你吃了很多年，每天要吃好几个小时，他觉得没起作用，觉得自己快死了不行了。我说你不行了吃楞严咒，我说你吃一句我听听我看。他吃楞严咒是想降魔的哦，他觉得有魔降魔的，吃楞严咒是他要降魔。我说你心中有魔相，你带着一个降魔的心来吃楞严咒。就是心中的那种，因为你已经定义了楞严咒是降魔的，所以他心中是带着降魔的相啊，他有一个降魔的相，就是我要降魔，然后呢嘴里持着楞严咒。你一个凡夫用一个凡夫的心，你不是站在那用无相的心，没有魔相的心吃楞严咒啊。楞严咒只是佛从顶楼光中化佛所说出来的，它的威力很大的，就是我们的着相太着了，就是一个咒语你可以吃，但是你的一点相也未破，就是如果你的相未尽的话，就是说你修禅定也罢，你的见地扫不透的话，所以就收获不大，一直在散乱之中，一直动静啊相都在你的心上，你这个相不停下来的话，不转的话，你修行就是收获不大。法门是点工具，法门什么法门都好，只要适合你的法门都能修，是吧？只是说哎念佛号啊，持咒语啊，观心啊，观脉轮啊，就是说观呼吸啊，念数呼吸啊，什么都可以，都是法门。哎，甚至观想境啊，或者是都可以啊。哪个法门都不错啊。但是破相这是最重要的，就是还有就是说，比如说大家，我今天喉咙不舒服，我咳嗽啊，就是说这是个病相，知道吧？如果你们的心中带着病相来看我的话，那你们就活在五浊恶世。那我呢？如果我心中无病相，那我是咳嗽，但是我活在极乐世界。就说这个破相，就是这个相，你带着你心中有相，知道吧？你是用你有相的眼、着相的眼、着相的心看我的咳嗽，那么你永远在五浊恶世，你怎么修都在五浊恶世，你永远看到这个世界是垢的。永远看到这个是有病的，有缺陷的，你永远看到我是有缺陷的，因为我在咳嗽，我在有病。但是我一直告诉你，你看我有病，你看我这个病，我这个零件有问题，我就像一个手机卡，我跟你说话，你看我还气喘，因为喉咙发炎不舒服。那么我不过就像对我而言，就像这个手机卡带，就是卡，一会儿关机了，一会儿死机而已。对我不过如此，我心中没有病相，但不代表我不吃药，我调啊，我也可以吃药，我也可以调节，我可以把手机修好，但是这个不影响我真的很自在很幸福。我觉得我在极乐世界，我是这样子讲啊，我不是说我正量高，你们正量低，是如果你用带着着相的眼跟心来看我，那你们永远不是我在病中，是你们在病中，你们就看到了五浊恶世，我看到了极乐世界，就是简单。但是我是怎么去证得这个无相的话，那就是不断的去圆满佛的界定，不断的通过经典看经典里边佛的透彻的理论，圆满那种破相的心。就是在日常生活中，就是第一是如如不动，不被境转。但如如不动是怎么修呢？就是你保持不动，不动的时候内外境不是一个就是身体的境嘛，内境嘛，酸麻冷胀痛身体的境，一个是界门觉知道的外境嘛，你不过就是这些东西嘛。
然后呢，如如不动的时候，你不是说去承受一个境界，说好他骂我，我如如不动，是吧？我不分别，这是最初的。其实最重要的菩萨道的修法是，根本这个世界没有定向可动。就是说，你如果如如不动，你有个定向，比如说我病了，我如如不动，那我不是把我的病定在这儿了，是吧？你气脉就不会循环，你的病就定在我是病的，我如如不动。我打坐的时候我不动，但是你心中觉得我是个病的身体。那如果你越不动，你连你病都定住了，因为你用着相的心修定，知道吧？修禅定是用不着相的心修定，就是说当你修禅定的时候，坐在这儿的时候，内外境都是虚妄的，都是非相啊，都不是定相。这个杯子不是一定是一杯水啊，你也知道，对恶鬼道其他道住宿，这是阳液也罢，这是光也罢，是吧？对天道这是光，这一杯水是非水啊，就是它是假名为水啊，就是金刚经说它是假象。但是你是在有三维的人力的身体在修禅定，所以你坐在这儿定的时候，你的内境跟外境这些是没有定向的。你的腿疼也是假名为疼，这不是定向，只是你现在是个人力，所以你有这样的受，它有一个假象在那儿，这个假象牵引你轮回。所有的假象，只要你定义，你已经在轮回之中，你刹那在轮回，只要你不定义，你就回到了空性，知道吗？所以你要用无相的心，然后坐在这儿如如不动，你就在修禅定，知道吧？这样修禅定，你很快的就有收获了，因为你转了你的眼耳鼻舌身意，你转了你的知见，佛法就很快的受益了。法门都是辅助你的。你说我坐在这儿，我听不懂你转向，你听不懂刚才我说的这句话，那么说明我们太散乱了。那好，我们继续从最基础的加行做起，就是说先静心，你有个相对的静，你觉得哎呀，好不容易坐在这儿，好像我不乱想了。然后呢，各种小法门，就是慢慢让自己静下来，吃素啊，持戒啊，念佛号啊，坐在这儿修3年，修个3个月100天，有个周期啊，简单的，慢慢好像清净了，因为吃素可以清净气脉，没那么浑浊啊。这样呢，你慢慢的静下来，就是大家普遍熟悉的那些大家日常的修法。这样呢，静下来的时候，你更容易看懂佛说的那些东西。《金刚经》最重要的是破解，就是说你修禅定最重要是看清诸相是没有定向的。但是现在知见上你要进入，就要用不着相的心去如如不动。甚至我们的身相啊，这也是《金刚经》最重要的破的。我也身体破，你说你摇头我也是，但是如果你能用不着相的心如如不动的坐在那儿，你的气脉唰自己就会过来，也会起作用。当然说有一些定业难转，就是说我们该受报的一些业力啊，就是定业，我们靠自己修禅定有时候难转，因为是我们不在意了。假如我心中无相空了，但身边那个冤亲债主在意啊，他觉得因为你的世界里就是各种眷属，因为你不是这个，你是3000大千世界吧？啊，你是或者你是法界，都可以这样说的啊。那么如果你是法界，那么我们的身体里是住着很多跟我们有缘众生的。那有些有缘众生呢，他不放过你，他就是报嘛，哎，那他的怨气啊，甚至我们是，如果我说有缘众生住在你，你可能觉得怎么可能住在我这儿或者什么？如果我说他有怨气过来，你就能接受，因为你接受你是气脉的，你接受你是物质的，但是你还不接受你是个世界。因为我们没有那么大的思维，我们的脑洞没那么大。虽然佛说你就是3000大千世界，但是你还接受不了这个思维。那么我说你是气脉的，你空性的也能接受，但是你对空性了解不多，因为空性是一切嘛。但是你说我着相，你怎么能是一切呢？你要着相，你就是个人类，而且是个凡夫众生，是吧？不着相，你才是一切嘛。你不着这个相，不着我相，才我能是他嘛，是吧？始终是破相。有些业力转不了，只是时间问题。只要你修，大事化小，小事就化了了哦。尤其就像你刚才说这些小小的病，你在大殿里跟殿外是不一样的，那说明里边有些业力的东西。哎，它因为如果是只是病态的话，它不会那么明显。那么你应该的是就是忏悔啊、修忏悔啊、超度啊这些放生都起作用，就是有为法嘛。既然大家
因为比如说我是个修行者，我心中无相了，我无所谓，别人骂我也不生气啊，我也不跟一般见识或者什么，但是众生还是对你有所求啊，是不是？就算你今天做一个老师坐在这里，大家所有的弟子还是对你有期望的，是吧？他期望你怎么样？期望，其实这个所求也是种缘啊，也是情缘的一种啊，就所求心，期望你怎么？你如果达不到，大家还是蛮失望的。说这老师都不帮我啊，老师都不满我的愿啊，或者什么，就像观世音菩萨有求必应，你求了他没管你啊，你就觉得他怎么不平等呢？他怎么管那个不管这个呢？这种所求心都会导致，也会导致一些缘，所以这都是有为法里边的，就是说你无求不代表别人不求你，知道吧？可能身边有人要求你这样，要求你这样，甚至寺院的出家人叩头的时候好好叩啊，要大五体投地啊。甚至出家师父还要求你说，待会儿的时候要怎么样扑下去啊？你要鞠躬的时候一定要弯90度腰啊！你怎么能弯不下去呢？所有的要求都会造成有时候有障碍。西医的角度看病，西医是物质的，把人体是看成物质的。这有了病了，骨质增生了，椎间盘突出了，或者总是有东西了啊。或者是我发炎了，或者是一些，那中医是气脉啊、五行啊、阴阳不平衡了，你的内环境啊就是差了，那七情六欲伤肝了、伤脾了、伤肾了啊，还来属往这些啊。那佛学呢，从哪这边？佛学是说一切由心造，就是说你心里有障碍，所有的经络不通，所有的肿瘤，所有的结节、气脉，全部是心中着相有障碍，心中执着。你心中带着某种执着在看这个世界，就是佛学是这样的。所以有的也从因果的角度讲，或者是叫因果病啊、业力病啊，但是始终是心结。如果心中无相，心中没有结的话，病很快就会恢复，就会好。除非是你愿意担、愿意受。有的是说，我欠人家的，我就这么受着嘛，反正还完为止。就是潜意识里面你是知道的，你愿意受报，那就担着呗，就这样。如果你心结打开，没有解决不了的问题。学佛法，我就说先学第一谛啊。第一是我们本来是佛，始终把自己放在那个如来空性的位置上。然后呢，用无相的心修一切法门，知道吧？用无相的心去行菩萨道，用无相的心修所有的法门，用无相的心看这个世界。所以就是那样，你看我的病的时候，你就不会进入五浊恶世，是吧？你就不能说我还没病呢，你眼里有病，心里有病，是吧？眼睛看见我的相，心中装着我的病，就是大家就比较辛苦啊，坐在这儿，然后呢说哇，你看老师好辛苦啊，不是我辛苦，是你们辛苦啊。我只是这儿灵界不太好，我回去慢慢修一修，是吧？这就是修法啊。其他的，当你在心性上这些东西打开了，就说日常生活，你如果达不到，就修那些小法门啊，修禅定啊，甚至靠大礼拜动静结合的修，根据自己的情况。但是见地上一透的话，就豁然开朗很多。始终是定嘛，是修定啊。这个定怎么修？就是你是开始因为我们已经散乱了，所以建立一个如不动的一个状态，来说这叫定。其实定是超越动静二相的，没有动相跟静相。你说我如不动，这叫定，就也不是。中道是无相的，破了一切相，你才在中。不是说有左边有右，因为没有过去心，没有未来心，你没有过去未来，你怎么会有中呢？佛是360度看，所以破尽一切相，你就在中间，就是我们中国人对中的了解嘛，其实也没有什么中。这个破好难。破，所以一开始破需要时间嘛，包括我自己也是从有时候打坐这个就是当成一个刷牙洗脸简单的事都不提了，就是他对一个修行者来说，修正佛法来说，冥想啊、静坐啊、禅定啊这些，就是刷牙洗脸要基本功了，就是一个虽然说静坐不能成道，但成道者都会静坐，基本上，因为它是一个很方便人力成道的一个姿势。也是老前辈们经过几千年修行总结出来的，说我们为什么要放弃，偏偏要另辟法门呢？就这样金字塔形的坐姿嘛，双排、单排或者散排都可以，然后很稳定，对人力的脊柱啊、什么骨骼啊，就很稳稳的放在地球上，
所以比较好的一个方法。然后按照释迦牟尼佛教的那些见地去修，就是《金刚经》很重要的《金刚经》《心经》，这是般若智慧600觉般若智慧里边提出来的。所以它涵盖了600觉般若智慧啊，佛的释迦牟尼。所以你6度里边最后也是般若度嘛，般若度就是无相啊，破相啊。然后呢，去修禅定，然后念佛忏悔，真的是当时候放生超度，有为法都做，勿以善小而不为，小法门全会啊，什么观呼吸啊，观念头啊，一手脉龙啊，听着音乐入定啊，念佛号用耳朵听自己的声音啊，破耳根圆通、眼根圆通都修啊，眼睛不着色相啊，耳朵不着声音的相啊。耳朵是动静二相啊，眼跟光明跟黑暗的相啊，不求自己在光明境里边啊，但是呢，如如不动的这样子，在法界任何地方都安住，然后就心破相安住。如果是这样子就一直这样，但是在戒律上不断的圆满，不断的圆满，导致自己透彻如来是什么，空性是什么，不断的圆满。但是小法门不断的跟着修。